据中新网12月21日消息，2023年5月，江苏省连云港市网红三千哥直播 PK 喝白酒，饮酒过量去世的消息引发了网友关注。6月2日，同为直播 PK 的网红，河南26岁中原黄哥直播 PK 过量喝酒后去世。黄中原的妻子在凌晨惊醒，发现另一个房间正在直播的丈夫躺在地上，身体已经发凉。黄中原日常工作是在镜头前大口咽下白酒、生鸡蛋、蝌蚪甚至烟头，晚上直播喝酒，喝到凌晨2、3点才下播。黄中原的妻子告诉记者，丈夫死于呕吐物窒息。没人能说清楚黄中原当晚到底喝了多少酒，平台上已经找不到这场直播的截图或视频。有粉丝后来告诉黄中原的妻子，黄中原喝了2、3瓶白酒后有10多分钟大喊大叫，然后直播就中断了。一名粉丝称，弹幕里有人说打120吧，但最终没人打出这个电话。黄中原在直播房间墙壁上用粉笔写上钱比命重要这句话。黄中原的邻居一位60多岁的大爷曾在半夜刷到过黄中原的直播，看到黄中原猛灌啤酒，他没看两眼就关了，表示这东西没啥价值，为了挣钱不要命了。黄中原在村里名声不太好，就连不看直播的老人也知道他吃老鼠。中国人民大学传播学学者董晨宇把直播行业比作黑洞，对于主播来说，不断地吸引他们、管理他们、规训他们。他认为直播背后的非道德经济伤害的是从业者的价值观，这种伤害是隐形的，被短期的盈利所掩盖。